29号，谢祖武、林美秀等演员主演的电影举办记者会，郑重的介绍这部电影可是超红电视剧《麻辣鲜师》电影版呢。不过啊，这传说中的童老师，怎么变这么多啊？雷哥你怎么看呢？陷阱哦，陷阱哦，好好讲哦，陷阱哦，好好说哦。这个童老师跟那个童老师有什么不一样？一样，一样，一样，对，一样，很明显就是多年以后的童老师。不是，人都会这样子的嘛，人都会就这样子长大的嘛。但是你这样子看起来跟我当初认识你的时候还是一样青春洋溢耶，整个人好活泼。我看你，我小时候还是要蹦蹦蹦的跳呢。我也是，我也跳得厉害。很多缠绵悱恻感情戏，我都脸红了。美秀从影以来最大尺度开放。哇，我的天，也太难想象了吧！不过为了广大的死忠粉丝们，小记者只好献上这段磊哥和多年后的童老师小小的甜蜜公主抱。你就有注意到磊哥抱你的时候，他的脸有多吃力吗？会不会想到？没有啊，哪有吃力？哪眼睛看到的？我们很轻松。没关系，没关系，吃力是一种幸福。还是我再重现一下。小五哥一个人就可以抱了，真的。对对对，真的，这不要小看他，真的可以一个人抱。他都有在练，他从以前到现在，他现在比以前更精瘦。对，你别看他这个样子，哎呀，真的是不得了的。好吧，童老师都这样圆场了，只好放过磊哥。